高いよ、どうも。目を。うん。残ったな。总梦见同一个人怎么办？音乐是这个世界上最抽象的艺术，每一个音符都只能用心感受，但那个人的出现就像一个不和谐的音符，打乱了所有节奏。它就像糖一样，虽然融化在唇齿之间，但每当想起，你的味蕾又会死灰复燃。兄班，你放心吧，这次文艺汇演包在我们音乐系统上，一定给咱们院拿个双红的。对对对对，有严苛的肯定没问题，是吧，小齐？那是。哎，什么意思啊？我们不行啊？我们倍儿棒，好吗？棒棒，第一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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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第一名，第一名，严苛，今儿给你展示一下你鸡哥的歌喉。你怎么来这么早啊？刚到。那个同学们，我们那个集合一下，站一下合唱的位置吧。我们来练习一下歌曲，好不好？来，快点，快。先润一下嗓子哈，我们先清唱一遍哈。来，三二一，长亭外，古道边，芳草碧连天。停一下，停一下，好，再试一下，好不好？长亭外，古道边，芳草碧连天。停一下，停一下。我们现在都不在一个调上，一会儿重新开始的时候能在一个调上唱吗？哦，嗓子都冒烟了。坚持一下嘛，好不好？大家这都挺辛苦的。熊爸，我根本听不到节奏。那我们体育系的多听听他们音乐系的唱，然后跟着他们一起，好不好？音乐系的多担待一下哈。体育系的就不能单独练吗？这是合唱嘛，大家得一起嘛。这样吧，我来伴奏，一句句来。啊，可以吗？试一下。好。那我们跟着音乐那个钢琴声一起再唱一下吧，好不好？严苛，你能帮忙把节奏再放慢一点点吗？谢谢。好，来，准备啊，三、二、一。唱个歌怎么比举重还累啊？吃饭吃饭，练练去。音乐系今天还嫌弃我们了呢，不就唱个歌吗？有啥好嘚瑟的？哎呀，好吧，他们音乐系的也不都是那样的。那是，严苛就不一样，是吧，小小？我觉得我唱的挺好的。喂，唐辅导。哦，严苛他吃饭去了吧？没事，那我去吧。啊，好，没事没事，拜拜。啊，我有点事儿，你们先去吃饭啊。啊，那小熊你不吃饭了？我一会儿过来。喂，熊爸，严哥去打饭了。啊，花花，那个我们文艺汇演的演出服到了，然后唐辅导让我们大家去试一下。行，那我们吃完饭就过去。吃过饭啊？可
可是唐副导着急要效果图哎。那是饭。嗯，没事，那你们先吃，我一个人也可以搞定。啊，行，好嘞，拜拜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哦，没事。熊班说让咱们去试衣服，不过他说他自己一个人能搞定。他一个人？那男装怎么试？不知道。单传，熊一凡，熊一凡，严科。没事吧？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鞋带开了，不好意思。你怎么折成这样？我就是想随便洗洗。啊，你？我还有点事。我先走了。啊！我很奇怪吗？这明明就挺好看的呀。回事儿啊，反应那么大，要下雨了。哎呀，赶紧收拾一下。噔噔噔！哎呀，怎么？好。
这怎么办啊？穿不了了吧？这染成这样都不能穿了。哎，昨天你们谁在这儿啊？哎，好像是。啊，不好意思，我来晚了。熊爸，昨天你没关窗户啊？我关了呀。你看，你看，这怎么成这样了？那窗户好像是没关，被弄脏了。不可能啊，我明明关了呀。我真关了，我真的关了。这怎么办呀？哎，我来处理，你不用担心。我明天演出之前，我把它弄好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问题，我先去解决一下。不是，那我们还练吗？衣服都脏了，还排什么练？很散了吧？啊，那怎么行啊？我们明天就要演出了。嗯，那个窗户是我昨天没关，我也没想到会把礼服搞成这样。你为什么不早点说呀？那熊班都走了，我们都冤枉他了。对呀。哎呀。下一个表演的是文体学院，请各位欣赏。长亭外，古道别。
给我看，哎，没什么，哎，都是男人嘛，给我看，不是你想的，帮哥助助力，啊，你俩干啥呢？助什么力啊？又有什么便宜货？学校门口新开一健身房，助力组团打80%，怎么样？走起啊，兄弟们！算了算了算了，身体发肤受之父母，兄台自重啊。哎，宋华，去不去？健身房有妹子吗？没妹子我可不去啊。哎，不是，好不容易健身房打折，咱再聊聊嘛。严科，嗯，你看看，凭你的颜值，我们肯定还能再砍砍价。一起去健身还能做个伴儿，互相监督，靠谱吧？齐小松，对啊，这家健身房老板听说还是个青年才俊呢，怎么你认识？那咱肯定还能再打个折上折。从今天起，他我罩着。同学，互相帮忙是同学之间的义气嘛。还有啊，如果以后有人欺负你，你就让他们去八班找你老大。有没有行动？哎，这真是齐小松开的健身房？嗯，还挺气派的。该不是重名了吧？可能是租的。又剪一样的头发，你俩行不行啊？小松，要是你背后那几个奇葩大字，我都差点搞混了。他非要跟我学，我有什么办法？梦蝶，这就是你不懂的。我教松就像你胸口的马首是瞻，同款发型当然 get。版权费先交嘞。哎，老大，请笑吧。懂事，老大请你们露串。走着啊！哇，好亮。是你们的美貌亮瞎了我的双眼。哎，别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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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听就说这有的没的。什么衣服这么宝贝？嘿嘿，噔噔噔噔，怎么样？更帅了吧？齐小松还是齐小松，脸皮厚的程度依旧没变。不，不变的是我对你们的真心。哎。你们俩这是对我的真心有质疑啊？不信，咱们就再比一场。嗯，老大，你看他皮又痒痒了，好好治治他。嗯，你养的货。走吧。你是不是瘦了？是不是盯你抢你神了？我看他都胖了。滚！你是真皮痒了。欠揍，齐小松。哎呦！怎么了？我好像看见严苛了。还是那弹钢琴的。老大。你这脑子里除了装严苛，还能装点别的吗？走，冲啊！哟，哥，来，我看您这身材挺好啊，这平时也老健身吧？我们这健身房啊，最近有活动，我带您下去转转，您看行不？嗯，请问一下，你们老板就是这个齐小松对不对？哦，对，是我们老板是齐小松。这么着，您认识我们老板的话，我最近给您打一个7%的优惠，怎么样？您看，嗯，你知道他在哪吗？哦，他刚才去那个对面篮球场打球去了，刚走。啊，哎，谢谢啊，谢谢。哎，帅哥。让你一份啊？让什么让？不用。没有，
口气不小嘛，那就让你三分吧。喂，三二一，呵，我。看传单吧。看传单。你干嘛？我不是故意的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不行，再来，再来还是你输。我的，这个，哎，我的。你个菜鸟！哎，服不服？不服。嘿，不服又能怎么样呢？真是。啊，吃瓜子。有没有剥好的？没有剥好的，我的呢？爱磕不磕？咱俩给你剥。老大给。嗯，真贵。
渗透进我的呼吸，隔着淡淡冲击，每天破的心事，初恋是一首朦胧的诗，所有患得患失在此刻